Ivan 呢？早上起床没加米加，那我们今天要去苗栗的营区，路程还有24分钟啊！现在肚子饿了啊，就先吃，因为吃饱了才会有好心情。你要是如果没吃饱，然后我们到营区，那还要架东西，心情就不好。然后我是守规矩的，营主说几点，那你就照他的时间几点进去。好。今天来的营区是菊园山谷秘境，比照办理。他又在先布置，是我要赶快点起我的蚊香，因为你看看绿油油一片草地，然后又刚下完雨，大家知道什么东西最多吗？又潮湿。所以呢，现在我们正在想说，我们这种布置，因为这需要有一点点耐心跟生活上的牺牲。我说的牺牲是，你看刚下完雨，我们这边有一滩小积水，这边全部都是积水，所以呢，我们其实就用护草垫把它隔着，我们的四周围全部都是护草垫，以备不时之需。然后加上现在蚊子越来越多了，我已经不想再继续拍了，我已经开始被叮了，我这边也痒，这边也痒。然后手指头这边也痒，我要赶快先烧蚊香先。等一下呢，分享什么？等一下我在后面再跟大家讲。今天要分享什么？我忽然痒到我已经无法讲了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爱动物、爱音乐、爱录影、爱分享的卢小 B。我是在低海拔生活的阿瑞。这次呢，我们又是利用车床天地的会员 VIP 找到的营区，这个营区叫做菊园山谷秘境，菊园山谷秘境露营区哦。然后这个营区其实一下来其实是看起来蛮小的。除了介绍这个营区以外呢，我们今天本集看点还会介绍什么？当然是我的露营调酒系列，调酒已经进到最后一支基酒伏特加。哇，你曾经跟我说过伏特加加什么是什么？不止这样，它可以融入任何的东西。天哪，真的太期待今天来试的那个暴力测试的伏特加。它还没暴力测试，今天是基本款调酒。哦，今天是基本款调酒。对，你的煮饭神器系列要煮什么呢？最近一直在每一集的后面都有小小的煮饭神器，我觉得我已经研究到有一点点小心得，对，心得还不敢说，还可以教大家，但是可以分享给大家。现在都是找网络上最简单的料理给大家嘛，所以我今天也是用最简单的料理给大家，就是来，这个有没有看过？同音牌海底鸡，期待看下去，因为也是简单料理。要分享冰箱的心得。我们买了新冰箱吗？最后我们决定跟路友买下来，还有这个 Oreo。就把 Oreo 冰箱。待会我要对冰箱做暴力测试，就是使用这一条 Oreo。影片看下去就知道。怎么弄这个做暴力测试？没错。好，我也不知道他要做什么暴力测试。好，那就听他的，影片看下去就知道。OK，Go。休息的差不多了吧？差不多了。现在为大家谋福利，就是介绍我们所知道的营区。好，为什么只介绍所知道的营区呢？刚刚有讲过，因为我们这次都是透过车床天地 VIP 会员进场，表定上面是规定要2点，其实表定是3点。哦，是哦。之前的营区的营主都很好，说你们随时来都可以，11点的、10点的都可以来。对，那介绍营区这一集一集的观看，可能路友你会发现，我可能介绍营区没有非常仔细，是因为时间紧迫啊。没错，因为进场都已经2、3点了，搭好了。对。然后我们又很喜欢塞我们想要睡觉的位置，然后又吃饭的位置，然后有时候欧元又会叫，有人过来 say hi 的时候，欧元又要处理，所以这林林总总加起来2个小时就过了耶。拍摄最大的敌人就是光线。我们2个讨论之后，就是跟大家介绍我们所看到的营区。如果你觉得我们分享不错的营区，你们再下定，或者是你私信直接问我们营区感觉怎么样，也是可以。只是会跟之前有一些小差异，就是没有行脚的去走到每一个角落。所以呢，现在这个营区介绍给大家，又是转一圈营区。对，今天刚刚有泥泞哦，你就是这样推。等一下，你在练功吗？噔噔噔噔噔噔噔，换你走路啊！来啊，你走路啊！有当兵的都知道我们在干嘛。
看有没有地雷。我们刚刚一进来的时候是走这个坡，就是下来。那对于我们的底盘，因为我们 K 过太多次了，所以我很小心。这一区啊非常特别，就是用流动厕所以及流动浴室。那白色是什么？白色是厕所，好，然后蓝色是浴室。OK，那浴室里面它还有附沐浴乳跟洗发精哦，赞哦。是不是很酷？是，而且它流动厕所里面不会不干净，不会像你会感觉好像去庙会的那种流动厕所，不会。可是你已经被条件反射。对对对，就会进去内心还是会。但其实是干净。他都帮我讲完了，这边就是我们这次住的雨棚，这边对，这样放眼看过去5丈。好，那它的旁边1、2、3、4。对，就有4丈。银属有说这个阶梯一上去也是可以去他们的厕所，你不要上流动厕所的话，你也可以上他们上面的厕所。对，那我们这次就是以流动厕所为主。另外一区应该是小木屋。再走，这边应该是造景，因为上面有花花草草的，应该就是造景。然后又有 Merry Christmas。那从这边再走。那这里应该是储藏室。我看得出来，因为它有饮水机以及冰箱。好，没错，介绍完了。就是这样一圈，我们所看的一圈，那就可以去喝酒了。接下去介绍下一趴露营调酒系列 ，Go！ 来鼓掌，耶！到了调酒的时刻，你开始期待这个系列了？没错，从抗拒到期待的感觉怎么样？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就是你就是选择不要有酒味的酒精，你就不会抗拒它。比较老派的人的酒味，我真的还是无法接受。因为你从讨厌、抗拒到开始期待、喜欢，我觉得非常有成就感。这也就是因为帮你谋福利啊！我不喜欢，你一点机会都没有，你一点喝酒的时间都没有。不是你有那个基因在里面，我帮你开发出来。6大基酒的倒数第2样。第2样是伏特加，不免说简单介绍一下伏特加。我个人也是非常喜欢这个系列的，它非常的干净，就只有酒味，看得出来干净、透明、无色、无料。一样挑几款露营方面调的酒分享给各位，让大家参考一下。没问题，来，好，预备起。又是 Orange Juice， 又是柳橙汁啊，红牌伏特加。好，我们都介绍比较基础的啦，姜汁汽水。那它有名字的哦，莫斯科骡子。听说这是3个人在一起聊天，一个卖伏特加，一个卖铜杯，一个卖姜汁汽水的，还是姜汁的人一起聊天，他们一起要做一个生意，所以就跟大家都出酒、出杯子跟出姜汁。天哪，这故事含义也太感人了吧！我不知道是不是编的，听起来像是编的。倒进去。好，那另外一个名堂呢，加柳橙汁。好，这个也有名字哦。啊，就柳橙汁啊。叫罗赖吧，真的。螺丝起子。对。莫斯科驴子跟螺丝起子。对，好，那开始试喝喽。没问题。哦，好喝。是不是它就是把原本的那个东西加上酒味，就是这样子。好，接下来又是一个简单暴力的名字，这里面是刚刚去挤的莱姆汁，然后直接把它加下去。但是它一样有加糖水，但因为我个人不喜欢吃太甜，所以我直接把糖水省略，所以我就直接加莱姆汁。然后杯口啊。去把它沾盐，它应该是要加葡萄柚汁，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没有人卖葡萄柚汁，所以这个有葡萄柚，然后加红萝卜跟这个，我就把这个当葡萄柚汁，好不好？差不多啦。好啦，可以。因为伏特加可以融入任何东西啊。那我把这个加进去之后，正规的名称叫做咸狗。狗哦，汪，就这么简单暴力。好，来。好。啊。你那个太酸了，好酸哦。因为正常是要加糖，我在期待你看好不好喝。好喝哎。请克制，自己有几分酒量自己占，好不好？观众朋友，该停就停，不要贪杯，好不好？这个就是这个伏特加系列，所以跟想象的一模一样，都是叫得出名字的调酒。下个营区呢，就对它使用暴力测试。OK。好。那这一趴就到这边，接下来就是你表演的时间了。等一下，接下去就要去做我的煮饭神器系列。Go！ 又到我们的晚餐时刻了。晚餐时刻呢，一样成功的话就会变成白饭配红鹰牌海底鸡。我自己用前面的经验，然后用一样的手法来做做看这个番茄鱼炖饭。自己心目中的理想就是我不用带任何调味料，我只要带这个罐头跟饭。
然后跟你想加的菜就好。现在呢，就是一样，米要浸泡15分钟至20分钟。然后我要它里面的番茄汁，所以就开一个小洞。鱼还没有，因为现在是目前是要浸泡状态。然后加一点点水。前几次的经验啊，我在加完之后没有用筷子拉拉，它就变成上面有颜色，下面没颜色，就是颜色不均匀。所以呢，这次呢，我要用筷子把它搅拌一下，然后浸泡。这样，好，就等15分钟，等一下过来。到了一个厂商都会害怕的环节，做得好就不用怕，而且他们这种大厂商根本不屑我这种小咖小朋友。我们的冰箱开箱从很热到现在已经是夏末秋初了，所以才要开始分享冰箱给大家。那让阿瑞跟大家讲一下这个冰箱的来源，好不好？好，其实是一个路友，他生孩子要停路，然后他有看到我们的影片，想要买冰箱，他说那冰箱你先拿去用，那我很感谢他，所以我们就先拿来试用看看，而且它是最大型号。所以你现在的意思是你不要还他了？不是不要还他，是后来我觉得有冰箱真的很方便，那所以如果我有冰箱，我所有的操作都在这里。他其实有一点要送，但是又不想要讲那种。他可能知道我是客气。原来，所以到后面他就卖你了。我后来就跟他说，冰箱我觉得我用的不错。然后他说那你可以拿去用。我说不然不好意思，那我跟你买。会不会是他其实已经不想录你了？也许，他就半买半相送的卖了冰箱给我。因此得到冰箱哎。对啊，没错。好，那这个冰箱是什么牌子还是什么？你要不要跟大家介绍一下它的环节，它厉害的地方，而且路友卖给你，你又不会抗拒的优点或缺点？这冰箱呢，其实是大陆品牌，台湾应该也有在卖。好，这是叫冰虎。冰虎。对，它好像是从淘宝上面买来的吧？淘宝，所以台湾没有地方可以卖。我在虾皮有看到过。但然后我没有问那么详细，它到底是淘来的还是在台湾买？最好的都在里面啊！你看，怎么说？塞得满满的。豆浆这个 size， 它是直接就是可以直放直下。你看，这些那么深哦。来，我放给大家看，还没到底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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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到底。然后它还有上面还有这样的宽度，这样的。还有这样666的宽度，直立式1200或2000 CC 的饮料，你可以直接插着。这个门开关啊，它其实是双向，插座在这里，然后开关在这里。这个方向是我用的最习惯，所以我就选了这一个。摆到车子上，你最习惯怎么拿、怎么放的。然后你上车了之后，你有12V 的点烟器的话，你也可以在车上继续开着，让它继续运作。那你在车上你都怎么操作它？好。车上的时候，来官方 App 打开，直接打开之后，这是它的开关，跟这边同步哦。好，好智慧哦！你就配对好，它就自己去找冰箱。哇塞，那我还有一个疑问，所以我左边跟右边的温度可以调各种不一样。好，比如说待会我要直接对冰箱做暴力测试的时候，对，我想要把东西放在右箱，对，它现在是-5度，对不对？对，我可以直接把这边调到我要的目标温度。最低可以到-20。等一下，你刚刚说右箱，可是你动的是左箱哎。拜，是不是坏掉了？没有，这里，这边要先选左右。拍手，所以是你操作错误。对。OK，我再说一次。再一次。我现在调右箱，对不对？对了。所以我这边要先按右箱。要先按右箱，好。而且它上面会显示目前温度哦。OK。好，然后我现在要调到-20。好，有没有？目标温度-20。然后就跳回来，目前的温度已经冰了1-2天，温度已经到达，你也没有想要动它的时候，节能给它开起来。这边有一个 USB 孔，他说可以用，但是因为没用过，我之前有乱用 USB 孔把3C 设备弄坏过，所以这个我就没有使用它。你得到这个冰箱简直是开心到你内裤都破掉了，内裤都松了。那这就是大概的介绍，然后沙色我也觉得蛮好看。接下来就是耐用度的问题，那这个我觉得要用了之后才知道。所以我待会的暴力测试就是要原本是液体的东西，然后把它变到成是固体的冰块，那大概要多久？然后我会测试给大家看。所以讲了那么多，你的暴力测试是什么 ？Oreo 不是就直接吃吗？加刚刚你看到的豆浆，把它变成Oreo 豆浆冰棒，我们继续看下去就知道。准备开始制作。Oreo 打开之后嘞，我这次做的很小心，一点点。我来好不好？好，我来，反正就是用推的把它推出来嘛。可是那推出来只有1片，那自己就先吃掉。那请问我要怎么把它拿6片出来？好，那我怎么把它捣碎比较安全呢？现在它已经开始在
代替我弄碎，因为他很怕我把局弄砸。不行，你还是要把它完成。这样子，这样观众会觉得想看你，然后都一直在看我。做一半交给我，我弄砸。交给你，我不就感觉很累？对，好好一个 Oreo 不吃，去吃一个碎掉的 Oreo。就像冰旋风一样的意思啊。哦，那这样是可以做一整条的。接下来我把豆浆慢慢的倒下去之后，筷子插下去放进冰箱，就可以得到一支冰棒。那多久会得到呢？现在大概是3点半。好。那到时候再跟大家讲，大概几个小时可以完成。OK， 好，那就先这样。OK。等了15至20分钟之后，我们打开看，红彤彤的，没有什么。好，我们正式把这个鱼打开。抓食材要用手套。专业啊！阿瑞不认真，我来认真。我不认真，我很认真。放这个香菇啊，让它吸满它的番茄汁。他居然在家里都那么方便做这个，那我们出门在外一定要来做这个啊！出门还不方便，笑死人！那我们就煮饭神器又开始要靠它了。好不好？撑住啊，乖一点。再洗掉。好，有吗？有。我跟大家讲一下，反正就是煮到它开始冒烟，因为就是煮到熟。好啦，反正就是 TJ 啊，反正就是煮到熟就对了。那这个煮饭神器怎么看它熟？就是它有米饭的香气。有一个专业的人鼻子帮你闻它有没有熟。对，好，就是这样，等它熟，就是这样。没错，就是这样。好 ，OK， 已经等了10分钟左右，我们要来见真章，还要焖呢。哟，哇！是不是感觉真有一套？为什么要撒迷迭香呢？因为你的料理就不会变台式。准备好的青葱，把下来，漂亮，饭的颜色很不一样哦。你赶快来吃，怎么样？超级好吃哎！迷迭香很重要，因为它就会变得比较欧式。你的饭煮的超完美，所以我刚刚讲的时间太早，你现在这饭的时间点刚刚好，刚刚好。然后加上鲔鱼罐头本来就很有味道，加上红喜菇、葱跟迷迭香，哇，你这道菜超级赞，是真的对我真诚，对不对？好好吃哦，我真的觉得。I fool you。煮饭神器系列真的我真的觉得可以分享给大家，然后大家去试一下，可以试，真的可以试，真的，因为我觉得好好吃哦。到今天我又看清楚，而且这个饭的色泽啊，因为现在在晚上，它已经有点像蛋包饭的颜色了。对，太不可思议了 ，Amazing！ 我自己可以做出这样，太感动了。他现在信心爆棚，对，信心爆棚，光环回来一点。我们明天要去看我们的冰到底有没有制成。3个小时了，以我对我冰箱的了解，对，那个支冰棒应该要到明天早上才会成型。对，因为3个小时完全不够。那明天早上要补拍最后的冰箱暴力测试的结果给大家。那我们要去享受我们的酒跟晚餐。然后等一下就洗睡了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加开启可爱小铃铛。那我的 IG 一样会放上面。我的现在开始也会了。他的 IG 以后会很精彩哦，如果有狗狗、猫猫的问题都可以问他。好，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哦。好，那就大家拜拜。到了一个验收的时间了，期待的时间来了。没错，昨天11点多的时候，其实它已经印了大概90%。哦。Oreo 冰棒，等，哇靠！可以咬下去。真的假的？我也要来看看。它比冰棒还绵密。哇塞！你讲的是冰沙型的冰棒嘛？那它这是冰淇淋型的冰棒。对，你有了冰箱，你就得到这个冰哎。前提是前一天晚上要弄好。对，所以你如果来住3天2夜的话，你就可以吃很多冰棒。收完账的时候，或隔天中午热的时候来一支。没错，太幸福了吧！哇塞，那所以这个冰箱真的非常值得哎。我觉得 OK。好，那我们就用这个 Oreo 跟冰箱做一个结尾好了，没问题。好，那这次露营就到这边哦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喽。